恩典365，365天，我们天天一起来到神的爱和恩典当中，也活在神的爱和恩典当中。祝福你今天，即便你可能也遇到一些不顺心的事、挫折的事、让你很懊恼的事、让你很懊悔的事，但是我要告诉你，你的救赎主仍然活着，来到他的面前。好像昨天和你分享的，我们每个人都会有情绪不好的时候，让你非常愤怒的时候，这个时候跟谁说都会有后遗症。真的，你不要以为我跟这个人讲，跟谁说难免，你后来你不要讲，说我这个人守口如瓶，他绝对不会。你不要弄到后来从外面又听到说你不知道他跟谁说，谁说谁说谁说，最后传回来你就说惹了一堆的麻烦。跟谁说都可能有后遗症，但是跟神说没有。带着你的本相到神面前来，我们不要在人的面前很真实的，我就是生气怎么样，我就是不高兴怎么样，然后到上帝面突然又，主啊谢谢你，感谢你，你现在明明在生气，你感谢什么？我们可不可以在人的面前收敛一点，少讲那个不该说的话，到神的面前真实一点，说你心里面最真实的话。你就是跟神说我生气嘛，你就是跟神说我很愤怒嘛，我就是跟神说为什么他可以这样，跟神真实一点。你还记得吗？神是个灵，所以敬拜他的要用心灵和诚实。神不需要你到他面前来演戏，故作属灵状、圣洁状，不，你到神面前就是很真实的跟他说，我现在真的很生气，我不懂为什么他可以这样对我，我觉得莫名其妙，我也很想反手，我想也真实。但是你知道吗，当你到神面前来的时候，神真的是一个很好的聆听者。你把你里面的最深的愤怒情绪向他倾诉，你大概很少有听人说主说闭嘴不准说了，他听你说，然后他会帮你整理你的情绪，你知道吗？真的，我很多的时候在神面前，我一再生气生气，然后圣灵就会感动我，我要换一个角度去看，他帮我找到我里面真实的问题。他说的那句话，我为什么这么生气，后来想想也没那么严重，可是为什么那么生气呢？哦，原来他说这句话戳到我里面的一个伤痛，这件事情让我想起我过去的一些经验，那个事情其实神会帮我整理我到底为什么这么生气。我读一段经文给你听，他说善人从他心里所存的善就发出善来，恶人从他心里所存的恶就发出恶来。我为什么会说那么多恶毒的话、苦毒的话、伤人的话，是因为我里面有一个恶，那个恶是什么？那个可能是别人戳我，我里面有一个没有复原的伤口，那个伤口在我里面是时时会痛，别人讲的那句话戳到我里面的某一个伤口，所以我就会用更恶毒的话爆出来。所以要处理的不是我外面说出什么，而是我里面的那个没有处理的伤口。那个伤口可能是我里面的一个恶毒，也可能是我里面的一个苦毒，一个别人对我的伤害。来到神的面前，我告诉你，主是最好的聆听者，他听你抱怨，他也会帮助你整理你的情绪。